好，观众朋友，欢迎回到节目的现场。调查这个蔡奇阿米啊，内政部有集结出书了，看到呢这个第一名的名字分别是淑芬还有男性的志明，那么全台湾一共有3万多个淑芬，10000多个志明哦。那么菜市场名蔡奇阿米啊，在不同的年代啊，其实也有不同的偏好，比方说早期叫的是什么什么熊啦，哦，什么文熊啦、正熊啦，5年级生的时候呢，这个志气的志啊就非常受欢迎，成了大热门。志明真正在彼岸耍，别安耍，别安耍，志明又荣登蔡奇阿名冠军宝座，全台湾14000多个志明，超过30000个淑芬，连中天主播都有个淑芬。我就跟观众说，我的名字今天上头版了，跟33000多人一起上头版。淑芬的爸爸妈妈、淑芬的阿公阿嬷、淑芬的弟弟妹妹，通通都会投给淑芬，这就是为什么我可以当选的原因。蔡奇阿米啊有另类好处，志明淑芬满街跑，不过不同年代还是有不同喜好。2、3、4年级生男的都爱熊字辈，女生玉兰秀琴都很夯。5、6年级男生有志气，人人爱，女生淑芬淑慧最受欢迎。7、8年级生男的家豪当道，女的雅婷怡君人人都认识好几个。9年级生受偶像剧影响，就算是蔡奇阿米啊也要带点梦幻。淑娟、淑华、淑芬啊，都有这些。雅婷啊，雅婷很多啊。这个部分的话，绝对不是从命理的角度，这是从年代的角度，大家的惯性习性，等于就是说赶着流行就对了。命理老师认为，蔡奇阿米啊都是赶流行，不过姓氏可就赶不了流行了，罕见性一大堆，真假、厚薄、酸苦、公母、东西南北、春夏秋冬，还有路人甲乙丙丁都是姓，其中姓丙的全台湾只有一个。罕见性蔡奇阿米啊，内政部集结成册，榜上有没有名，翻一翻就知道。中央新闻李文斌、黄一芬采访报道。好，我们看到呢这个最受欢迎的名字啊，那么其中呢莫过于淑芬跟志明了。那么有一个叫做志明的先生啊，他接受访问的时候呢还说，他每次跟大家介绍他自己的时候，人家一听说，哦，你叫志明哦，那你太太是叫春娇吗？因为有春娇与志明嘛。好，我们看到十大蔡奇阿名哈，我们特别再整理，也很快的来扫描一下。先来看女性好了，除了淑芬，刚刚我们提到还有淑慧、美玲、雅婷、美慧、丽华、淑娟、淑珍、怡君、淑华。再来看看男性，除了志明是排第一，另外就是嘉豪、俊杰、建宏、俊宏、志伟、志豪、文雄、金龙、正雄。好，江老师，我们看到哈，名字其实啊，蔡奇阿名这么多，但是如果真的是叫一样名字的时候，说真的，我们还会在想，哦，那我们不是都去看姓名啊，那算笔画什么的，那难道算出来这个命会是一样的吗？其实我们应该从另外一个角度来看，就是说，很多人误用命理的角度，就是说，影响人的一生的因素大概有四大类，第一个可能是八字，再来可能是名字，再来可能是你的居家风水，再来可能是主运，是，所以。名字它顶多影响人一生的1/4，但1/4它还有出生的年、月、日时。那我们来看，比如说刚才讲蔡奇阿名淑芬好了，那淑芬你可以看哦，淑芬并它不是全台湾叫淑芬的人命都一样，为什么叫淑芬？它只影响它1/4，是。但生肖里面其实有12生肖，对。那生肖里面还有分所谓五行，像比如说会文属狗，那它是属金的狗，那你看十二生肖配合它的五行，总共就有60种变化，所以叫淑芬的这个名字其实。同样叫淑芬，但它是就是有1/60的变动，条件是不一样。那比如说，我们来用很简单道理讲，比如说，你叫淑芬，那你生肖如果是属牛的，或是属猴来叫淑芬，这个名字就有80-90分。但是如果你生肖可能是属马的话，那个淑字我们用猜字学，其实中国人讲就是，像我们在这样讲，比如说，我们主持人名字哈，比如说，周玉琴，用我当例子，这个名字来拆开，你看，其实我们可以分大姓，这边代表阳边，代表男性长辈，这边代表阴边。那名字像玉字拆开，它单边为玉，这边也是两边都是玉。那这个琴字这边拆开，这边代表阳边，这边代表阴边。那所以其实我们用一个名字来看的话，就是说从生肖姓名来看，大姓就是我们名字的姓氏，比如我姓江或你姓周，这个代表你的长辈好不好。那你名字的第一个字像玉字，名字的第一个字代表你这样，代表你的人际关系，代表你的内在的个性。但名字最后一个字代表你的财运，代表你的健康。很多的因素影响起来，所以
同样的蔡奇亚米名字也蛮怂的，对，玉琪好像蛮像蔡奇亚米。其实玉琪来讲，其实我们刚才提到，我们后面有讲，其实任何的生肖名字有玉字边的，代表国王的意思，所以通常很多的女生如果叫玉琴呢，下面就是一个琴，玉单边为王，那琴字下面有两个王，红三个王，那代表说这样女生个性比较不服输，比较爱面子，所以主持人应该是比较。任劳任怨，不服输，不服输，爱面子。你看这个这个，所以可以看到，比如说，我们讲说很多的名字，比如说凤凰和凤，对，那很多人认为说凤凰和凤，可能是凤是女的，其实错了，凤是公的。哦，所以女生你看叫什么凤的话，都是女人男命。哦，所以你可以看到说，其实不同的同样的名字，但他因为他的姓氏不一样，他的生肖不一样，他的五行不一样，他的命运绝对是不一样。哦，这样哦，光晴你的名字才比较不怂啊，我的名字比较怂啊。哎，你不能这么说，你的名字，因为我们觉得哈，很多人他名字一样，很多人会不会失去自我？因为一叫就是很多人都是哦，淑芬，突然叫个淑芬，就大家都回头。这同一个办公室还有三个，对，每个办公室三个都一样。但是我是想说。每个人他都是一个个体嘛，对，你不能因为你自己的名字跟人家一样，那好像觉得我就自我就不存在了。是，我觉得要突破。我觉得每个人好像就是名字一样的，我也不觉得他们没有自我。像那个张淑芬，他不是就后来跟张忠谋对不对？而且两个还都姓张呢，所以我们旧有那个观念要打破。像我这个琴哈，我就觉得说，后来我哥哥有帮我去看，因为我属蛇的。那我们家都是单名，我本来应该是黄琴的，结果我爸去登记的时候多加一个光，因为光是我们自备，加了就惨了，因为我属蛇的，蛇那个琴是草字头，是你见了光，就是说我工作上或各式各样的，就是说我已经努力到一个地步，然后成就有到一个地步，它就会整个打回零，因为见光死嘛，就是见光了，而且那个琴不好念，我试着去找，说全世界哈。有没有跟我一样的名字？我们目前没找到。有找到什么黄蜀芹有没有？中国有一个导演还是什么的？黄蜀芹，然后黄什么芹都有，就是没有黄光芹，没有第二个。但是我也不会觉得我说我的命，就是一定是因为我没有第二个，然后我就这么很独特。是。那我觉得名字有几个忌讳，就是说你千万不要取那个人家不会念的。像我从小我们点名的时候，黄光金。黄光成、黄光，就是他不会念的，这个都很困扰哈。啊，对，你不要有那个就是破音字，你到底是叫朝阳还是朝阳呢？对不对？你这都很难念哦。那还有就是说，就是说你有一般父母给子女起名都有一个意义的，他会赋予儿女一些意义的哦。对。那像有的时候是为纪念，像我这个琴就是纪念我爸以前的一个女朋友。哦。那我妹妹的名就纪念她的战友。因为他们老兵嘛哈，那来。那我哥因为是我爸属虎的，他就会纪念，就是说有一个营，就是营就是虎的意思。通常都会有这样的一个意义。那很多人就是他的生日就是国庆日，像林国庆。而林国庆就是以前那个民进党立委。很巧，我说你是不是国庆日？他说是。还有一个叫光复，有没有？很多人叫光复，是不是光复节？真的。对。那我又问林国庆说：“那你弟弟叫什么？”他弟刚好也是国庆日。那国庆也是被他取掉了，他弟另外取对之类的，他们就会。双十就好了。对，那还有碰到那个过去有个黄正义委员嘛，国民党的一个立委，花莲的。他果然他有个弟弟就叫黄正二。真的，真的，他们就是按照这样排。那以前我在代课的时候，有个学生叫一心，我就问他说：“你弟是不是叫一德？”他们就会真的会有这样一个意思，对，没有错。那我们讲就是说哈，的确，他这我们台湾哈，就是很多人他取名字，他真的你可以从这个取名字早期来讲，早期真的会有分一个世代。你看2030、40年，他就是熊嘛哈，对，好。然后这个地方50跟60年，就是我们这个世代的时候，像我们同学或者同事之间很多那个志明啊、志伟、志豪，像狄志伟啊、志伟，他姓很特殊，对。那淑芬、淑慧、雅慧，或者说。叫什么会的，什么琴的，叫什么分的，停的，婉婷什么婉如什么，那也很多。可是这个变成说是70、80年的这个世代哈，这个男生在这边。那后来有人讲说琼瑶小说，他们就很多那种很文艺的那种名字，是不是大家也会去学着去取？所以后来就是像怡珍这个珍，就是后来我看很多人都用这个珍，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就是。可是，一开始的时候，大家也未必会念，就是他的后来这个鱼，陈信鱼的这个鱼，对，好，那就是有些字就是很特殊，那可能是有些人取了，他们觉得很多很就是很特殊，所以像我这个琴，后来我们的这个70、80年的这个小孩子，我就发现很多，像丁小琴啊、季琴他们我们下一代，然后再更下一辈，大概晚十年，很多人用这个琴字，对，所以我觉得名字哦。像我们早期的时候，很多人是
叫什么往事往药蒙奇蒙妖对蒙妖，或者是我们同学里面很多是招弟，嗯，或求弟，对 对你就知道说那时候那时候的价值观就是说你一定要家里生一个男的传宗接代，对，就你一定要生了四五个的时候还要再生，那第五个小孩的时候，第五个女生她常被带什么招弟啊什么那种，那都有赋予意义。那辉文他爸爸一定是希望说，他能够、文章写得好，他因为他挥不是光辉的挥，对呀、他是挥洒的挥，手的挥，就没想到他现在挥舞了，他每次都是舞者，对，这个要就是每个名字都有一个意义。因为这个雅婷跟这个怡君哈、最近这几年 PTT 的这个网友哈、在这大学联考之前都会下注。今年的放榜哦，是雅婷比较多还是怡君比较多？我说实在话，这个这些网友还有内政部都有点怪了哈、我举个我们那时候跑新闻的这个例子哈、那个时候就找陈进兴哈、对，哇，陈进兴很多，对，陈进兴好多，他们说陈进兴到底是不？因为那时候陈进兴还在跑路嘛，就是白起来面还在跑路，陈进兴有贵耶，有足济，啊，陈进兴有该贵免的，无该贵免啊，所以陈进兴还当过这个。台湾省政府民政厅的厅长，对，陈进兴是一模一样，所以刚刚江老师讲的没错，列名啊哈，在你的这个名字，其实我觉得那个，但会影响，对，就像刚就是要配合什么，我打断，我打断一下这个陈进兴，打断一下这个陈进兴啊，他为什么叫陈进兴？因为他有个亲戚，好像他表哥堂哥叫张进兴，张进兴是一个主任检察官，以前在南投当过主任检察官。他从小在张进兴很会念书，又考上司法官什么，他那个陈进兴的爸爸妈妈就很崇拜这个张进兴，就是张进兴是你跟我讲的哦，所以就把他名字也叫进兴，人家是张进兴，他就陈进兴哦，结果命运大不同哎哈，对不对？对，不一样，不一样。对啊，所以慧慧，你没解释你的这个徽，没有，我这个刚光晴讲，那其实我是很在意的，因为很多人我都跟他讲说，哎，我那个是挥手的挥，然后他就给写这样，常常会有人写错吧？然后我就跟他说，不是李登辉的辉，他说对对对，不是李登辉辉，他就给写这样。那我们班级也写，我告诉你，我那说这很奇怪。然后，当然我以前我有用这个 Facebook 的粉丝团哦，有人留言给我都写这样的，也回文哦，我一律不回。你喜被笑像，你怎么不就你从小到大你很难去解释，你知道？比如说光启那个刚那个板子，他上面写那个宜真哈，宜真对，这个真很多人草字头，然后秦始皇的秦，对，这要怎么解释？比如说你现在要去登记，像这样写说，哎，我叫什么真？我叫陈怡真哈，那是哪个真？这样怎么讲？说草字头下面一个秦始皇的秦，草秦真。你以为大家都会写吗？哎呀，这个，所以我觉得大家取名字要想一下那个，因为我主持人我的开机开始，我是挥手的挥，我都还要这样子，我是挥手挥，提手旁的挥，然后大部分人才会写，所以。其实我说实话，对我是有，因为这是我祖父帮我取的名字，所以我是有点困扰了。然后我后来我比较懂事之后，我又很讨厌李登辉，所以他是希望你能够有个挥洒的人生吗？这个不可考，我不知道了，这个已经很久。那我又很讨厌李登辉，所以每次人家写到这个辉的时候，我就无名火。好，你别气了。像好了，今天看完节目之后，我相信写错的人会更少。对，写错好，所以网友，我要跟他说，你写这个哈不回，你现在知道原因是什么了？好，江老师，等一下回来，我们其实也可以聊一聊，就说很多的女星哦，其实他们就改名字，我记得很清楚，就是之前呢，前不久我才去听江蕙演唱会啊，很棒演唱会。然后呢，她就叫淑蕙嘛，那本名叫淑蕙，可是后来把那个淑拿掉了，哎，那是不是真的就会让她的演艺生涯会更加的顺遂？很多的艺人可能都会因此。他们就选择去改名。等一下回来，请您来聊聊这个话题，马上回来。